另外一场升旗典礼呢，是由高雄市长陈菊率领市府团队在中央公园站举办的升旗典礼。市长陈菊也祝福所有到场的民众新年快乐，场面相当温馨。迎接崭新的一年，高雄市府特别选在高雄捷运中央公园站一号出口浅水广场举办庆祝元旦升旗典礼。除了邀请福尔摩沙青少年管弦乐团以朝气活力的演奏为活动揭开序幕，并且安排声乐老师以及原住民青少年带领现场来宾高唱国歌，为新的一年带来好彩头。陈菊市长也带领市府团队一同出席元旦升旗典礼，除了祝福大家新年快乐之外，陈菊市长也感谢市民朋友对于市府团队的爱护与支持。在新的一年里，市府将会更认真负责，提出更多城市治理的承诺，让每一个高雄市民都感到骄傲与幸福。陈菊市长也感谢各个团体参加升旗活动，同时也祝福所有的市民阖家平安，心想事成，新年快乐。感动新闻综合报道。